Hello，大家好。这一期我们来看金克斯在双人路的一个出装符文搭配。它的话好像装备上都没有太多的变化，AD 装备大穿甲看起来并不是适合很多的 ADC， 而且金克斯这英雄就是这么的简单粗暴，只要不死，死的就是对面。然后他能把那个被动给开启，是吧？参与击杀以后，把兵线放过来，就是辅助这边有点坑人了。他是想把那个兵线放过来，前期的话没那么好打。你把兵线卡在自家塔面前的话，还可能让那个打野过来帮忙抓，因为这边确定打野的刷野线路是从下面往上刷的嘛，那他5级肯定是能帮一下双人路的。相互消耗血量，满枪拿完河蟹，帮不了，这种确实帮不了。兵线已经压过去了。像卡玛这英雄可能纯那种功能装备，就是辅助装的话，确实卡玛的伤害又打不出来，然后盾其实提供效果又不是很好。其实你到后面法强够的时候他的 E 技能的那个盾其实就够厚了。反倒是做 AP， 前期又有伤害，后期的盾也是完全够的。不过也有一种就是玩肉卡玛，那种心之干卡玛。不过这版本估计玩不了了，不好玩，就是说实话，其实还是很脆，就是很脆。哇，这边有奶妈，这时候其实自家的卡玛这时候是做什么？第一件做什么？考你们了。对面有奶妈，给你们提示没错，就是要做这个重伤。其实要先做那个法球。现在卡玛，我跟你真的说，就是直接做什么装备，第一件做一个那个重伤，就是对面有那个的话，如果没有那个回血的话，没有太多回血的话，第一件直接做破盾，无脑做破盾，我是这么讲。而且便宜，然后装备效果也不差非常好。打到了卡萨迪，说实话这波有点赚了，但是能造2个肯定是更赚，可惜了。不过造到卡萨丁能限制卡萨丁发育就很好。这里上来就被动
强化的那个上来 A 一个大招拿出来，对面上单中单来了，应该赶紧走，出完一层塔皮，还不一个大闪吧？哦，没有，就对方大闪的话，确实就得留下了。像这样性价比最高，就刚刚说到卡玛的前2件出装，性价比最高就直接这样子套。他不，但是重伤的话没必要先做那个做到大件啊，就是把那个破盾和那个重伤有了，就基本上你在团战的那个效果就很好了，因为他的技能全是 AOE， 只要碰到对面的治疗啊什么的。就是有一些效果的，哇！对面打得好凶啊！啊，这把 MVP 估计是拿不到了，因为忙，这谁啊？这个男枪好像也是个主播，他应该是叫牛牛，那个专门打野的那个主播，这个。就是那种国服打野，很厉害的。看他的这男枪啊，思路很清晰，也打得很不错。看吸血鬼发育前期那个能见人头啊，发育不差。这种就是这局的话，质量其实蛮高的，都是那种。国服应该是国服局，就是那种全是国服来的。然后现在的话，好像还没有开那个巅峰赛啊，所以大家只能都在打排位。我也知道为什么大家会就是那些很多，为什么后来我也才想到，为什么新赛季不直接开放巅峰赛？其实就是为了在排位。先测试一下这个有没有那么多 bug 那些，要修复好再开巅峰赛。巅峰赛的话，确实比较考验就是玩家们的一些个人能力啊，然后对英雄的一些理解啊就是各个方面。但自然而然运气也有一部分。是吧？你要排到高猛一点的队友，那你就是舒服。出了收集车以后，好像就跌了1层。没有太多拿人头的机会哦。我也有点男枪打野肯定会吃经济的，你不用想，你只要遇到男枪打野，你最好选一个偏功能性的 C 位啊，不然他吃经济吃到你想吐。你看，就是在这种高分段啊，大家吃野区，看吧，你这边你基本上没有资源可以再吃的了，哎。然后你回到中路是吧？你就剩几个兵啊，吃完了，就大家都在很会吃经验，很会，比如说就反正就不会浪费那个经济，就没有太多那种给你说我慢慢来，我去吃下自家野区，你想多了，会玩的根本就没有经济给你吃，大家都是刷经济刷得特别快。之前我跟你说我之前打野其实比较差的。自从我做了我这个频道以后我发现我打野，我就经济永远是最高，就是不是第一就是第二，然后就是总是能，就是虽然说我是劣势就是我的人头是负的，比如说就是战绩是负的但是我的经济就是很好的，跟对面差不多，然后
打的也是 OK。就自从学会了那种刷经济的这些，要意识的去下意识的去怎么去刷经济的思路，对吧？这里追上来，对方想反打，还好卡马牵住了。九筒来中路了，还有一个大招丢出来，哦，没来。两边都在带啊，这卡萨丁啊狂在那带，看能不能把他们的中路塔给带掉。卡莎来了，卡莎来的话，不要给他叠到这个被动了，不然他真有可能飞大招。不过他大招应该在 CD 啊，前面放了一次大招了。准备龙团，这种打架时候一定要开炮形态打 AOE 伤害。卡莎跟卡萨丁啊，这两个做切入，射手肯定顶不住，必须得交闪现先拉开。但前排很给力啊，这队友。大招能不能中？中不了，有点可惜。一定要保持这个最远距离，不然卡萨丁跳大肯定就是能命中你的。现在就是前期的射手啊，就是这么的难受，拉扯你要拉到极致，你才能玩得很好，就是玩得好的一个射手。所以现在好多射手都会选择第二件做火炮，甚至第一件就做上火炮了。如果你劣势的话。吃完这波兵线回去啊，再吃个塔嘛，这样有点危险。队友有辅助往这边靠了，看看谁先到。卡吉两个人碰上了，哎，续上了，有机会可以杀，那爽了呀，那可以直接拿大龙了。这边卡萨金疯了都，不去守塔，反而过来这边找那个，他应该是那个吸血鬼在草里面，然后卡玛刚好就亮了，踩到夹子，那这个万豪其实也可以留下来了。射手，其实我跟大家说，这版本就是，这个输出你能打得到就打，打不到你就往后逃，你知道吧？队友要敢说你就闭麦，只要你不死，然后你在那刷经济，关键时刻能打出伤害，是吧？就 OK 了。能团赢和能团赢团输，不在乎你，那是中上野的事情，对吧？射手活着打输出，活着打输出，输出完团战赢了。好，游戏赢了，啊，结束，游戏就这么结束了。我跟你说，打射手就现在就是这样子。妈，你现在怎么搞嘛？我靠，现在好多英雄是吧？发育快，你射手又得3、4件套才能真正的开始那种掌控全局、秒人的那种伤害。上来 A， 开个 W 保一下自己，后续跟上卡莎是没有技能了，收割。看没有，活着你才有输出的机会。吸血鬼还去找酒桶，这个这个好勇。我对面酒桶装备这么差吗？其实不差的话，完全可以是。不过吸血鬼有血池倒是真的，但是酒桶伤害不低吧？应该是能这个血量是能收割掉这个吸血鬼的。但他好像跑了，
你看大帽都有了9桶，竟然不敢去收割这个吸血鬼。求稳，来了，绕后。哇，哎，他推棒加1没命中，他中了的话，这就2个故事了，纯运气好，我感觉。只想推掉的话，推不掉啊，因为没有那个大龙 buff， 把龙给续上。跟着吸血鬼去浪，送了个大的。这条龙，哦，吸血鬼还是先死的。这条龙怎么办呢？男枪状态不好了，被追着打。这种时候，一个射手不可能去找人的。这种情况绝对找不了，我跟你说，你看，就是如果你如果说你想去救支援，对吧？然后你往前走，刚好在这个路口上遇到9桶，9桶100%一套给你。所以你要是这手没办法，这种射手的地位，在这个版本，这个英雄联盟的地位就是这么的卑微。好似要像個屎忽鬼咁，去人哋後邊屎忽。啡咁啊！屎忽鬼，要像個哥布林一樣啊！叫什麼？陰濕啊，唔係陰濕，係咩？黑暗、陰險、狡詐，這就是ADC 玩家本色出演。好，双龙会，我看这个时间还赢不了啊，跟大家说一声吧，估计又掉点了吧，辅助又去单带了吧 ，very good 了吧，顶级队友了吧，卡玛又开始单走了吧，我看，知道吧？我拿完这条龙一瞬间，我去看了一下左下角的时间，好，不对路，然后队友好，2打5去了，吸血鬼发育起来了，就是这么膨胀是吧？估计还是得等远古龙啊，做兵线，闪现拉开。但兵线是进不去了，有一个那个炮兵啊，但守不了，没得办法。这奶妈一直在后面奶，然后这边处理不掉，对方 BJ 一出来，守不掉了。男枪的话也是状态不好，选择了回家，但这边又出来送，好，远古龙没了。感觉要输了呀，说实话，这把队友说实话，还是有点顶级，我跟你说。玩个辅助喜欢单走，打野拿的经济有点多，但为什么是2-5？当这牛哦，他是这个，他是关键是
他不是前期拿到那么大优势吗？怎么是2-5呢？这个打野，他是一个主播啊，他首先是真是个主播，难不成他不是本人在玩？是别人拿着别人的号？好了，开始声讨这个辅助了。这局还好，对面阵容散了，虽然说拿了远古龙，但是不能再打下去了。吸血鬼这血量再打下去，包掉点。没人，等大龙了，只能。好了，这辅助又送了，然后卡萨丁和卡萨啊，两父子两父女啊，好像卡萨丁啊，对，是确实是哦，卡萨丁跟那个卡莎其实是父女关系啊。故事里面是卡莎被吸入到的那个什么地方，然后卡萨丁作为父亲寻找女儿，然后后面是获取了他手上的那把虚空之刃，能切割万物的虚空之刃啊，然后去到虚空，然后去寻找女儿。到后面卡莎自己回来了，那卡萨丁好像就还在里面，好像故事剧情就大概是这样子。男枪进场啊，这边2个人，赶紧走，不要回头，打不了。对面有那个远古龙，打不过。对面卡萨丁看没有？看没有？人家高手都会出双生花，对吧？这种肉装，你一个普通玩家，你凭什么不出这件装备啊？你天天死，你为什么不出件肉装？万豪上去了，万豪什么时候轰他的蓄意轰拳啊？哇啊，就死了。好了，刀妹去带了，然后赢了，游戏赢了，游戏结束。我发现我最近好多都是这样子赢的，就是硬是偷塔偷赢了。好，那这一期的话就到这了，欢迎大家的收看。